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马 Sir 周，欢迎继续收看我们今天的新版认证关系测评。本期是第三期，咱们今天介绍的依然是一个放大尺寸的认证龟，它的名字叫做 Donatello。那么它的话呢，是这个团队里面的一个科技担当。那么它的话是非常擅长于发明一些新的一些设备。那么它使的武器的话呢，是一根这个亮银盘龙棍。好，那么这个玩具的话呢，其实也是在这个1989年的时候，其实出过一个盒装的一个放大版本。那么这个版本的话呢，绝对是对老板的一个致敬，而且价格是非常的便宜，只有24美金啊。老板的话差不多就是200多，将近300美金这样了。那么这个地方的话是一个老板的一个 Donatello， 待会儿我们进行一个简单的对比。好，那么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个玩具本身。今天是一个拆盒视频啊。那么首先，那这个地方写的是 Original 1989 Figures， 那么它的话是一个对老版玩具的一个复刻。然后我们来看一下，它的面相的话呢，咱们前面已经讲过，跟它前面的几位这个放大版呢，其实是一模一样的，只是一个肤色的不同而已啊。好的，然后我们来看一下，那么这个地方的话，依然是一个漫画风格的这么一个峰会，非常的不错。这边写着一个叫做 Teenage Mutant Ninja Turtles， 叫做这个青少年，然后是变异忍者神龟，然后 Donatello， 好 Playmate 就是最早的这个老版玩具的一个生产商，然后 Age A 4 Plus 是4岁以上进行一个玩耍。那么非常贴心的话，就它后边的话其实还是有一些这个玩具介绍以及这个背景知识，非常不错啊。好的，那么这款玩具的话在这里 Donatello， 那么这款 Leonardo 还有这个 Raphael 这三款的话都是这个在美国 Target 超市进行一个购买。这款 Michelangelo 的话呢是沃尔玛限定，需要去沃尔玛才能够买到。那目前的话呢，我是逛了几个沃尔玛都没有这个实体店有货啊。那么这个玩具的话已经被炒到了这个50-60美金，现在只有这个网店偶尔会零星的有那么一个两个蹦出，然后也会立刻被人抢走。好的，那么这个地方呢是一个他们如何去变成一个小龟的这么一个介绍。那么其实这块的话呢是完全一个动画的一个情节。那么他们的师傅的话呢是一个 Yoshi Master， 然后的话有一天，那么突然间四只小龟从天而降啊。那么在漫画里面其实这段是有交代的，是当时这个小男孩他是买了几个小乌龟，然后碰巧的话呢是一个东西砸中这个缸啊，然后的话让这个小龟的话呢是不慎跌落这个下水道，是这么一个桥段。好，那么这个地方的话是这个 Shredder 正在向这个地下通道那么是个轻放一些一个有毒物质。那他为什么是要清掉有毒物质，就是因为他的兄弟的话呢其实是被我们这个大师干掉了。那么之前的话呢咱们也是详细的介绍过。好，那么碰到这物质之后的话呢是小乌龟变成了这个忍者龟，而我们这个大师的话呢由这个人形变成了这个大老鼠啊，是这么一个故事。那么之后的话呢训练这个几个小龟，那么使他们的话是这个武艺超群，每个人拿着不同的武器。那么这一系列玩具都是非常不错，价格也是不错。那只不过的话就是唯一遗憾就是这个老大啊，明明是双刀，但其实只给了一把刀。那么第二点遗憾的话就是他们的面相都是长得一模一样的。那么除此之外的话呢其实还是可以去购买，因为价格非常不错，那么身材的话也是非常的大。好的，我们闲少叙，我们进行一个拆盒啊。那么首先的话呢我们上家伙。好了，这个地方我们可以把这个棍子的话呢把它剪下来。下边还有一块，待会儿需要把人剪之后然后再去剪这个棍子啊。然后这边好，然后还有它的这个脖子还有一点啊。然后我们需要在这个下方的话进行一个划开，咱们已经前面开了三盒了，已经非常有经验了。然后这个地方需要划一下，然后这边要划一下。然后这边的话需要再划一下，然后把它打开之后的话呢就可以继续的还是剪这个塑料袋啊。好了，这两块需要把它剪开。好的，那么这样的话呢忍者龟的话就可以把它拿出来了。好的，我们来看一下啊，这样的话呢这个神龟就可以出来了。但是的话呢它的武器的话呢还没有拿出来，还要再剪一下这个武器啊。在这个地方这根这个亮银盘龙棍就可以拿出来了。好了，我们来看一下。好的，首先呢这根棍子的话呢真的是非常的硕大，而且的话呢没有任何的偷胶的痕迹。那么当然这个并不是亮银盘龙棍了，对不对？那么它在上方的话这个是一个有点软胶的一个材，但并不是很软，它是有一定那个硬度的。上方的话呢是这个木质的纹理，那这个地方是手心拿握，那么也不会进行一个滑动。好，我们跟老板进行一个对比。老板的话这个柜子我们来看一下，那么上方的话也是木质的材，这个地方也有这么一个类似于布袋的一个缠手。好的，那么这是他的武器。老板的武器的话有一个好处就是什么呢，老板的话其实是给两根武器，然后的话呢在后方的话是可以进行这样的一个收纳，而他的话呢是没有的。好的，这个武器的话我们就放在边上，这是一个非常大的一根棍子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，那么脚部的话呢还有这么一个缠绕，把它打开啊。好了，那么他的面相的话是完全与之前的这个 Leonardo 啊，还有我们还有一款，我们把这款拿过来在边上，这个拉斐尔啊，
他们这个哥仨，其实不止哥仨，这哥四长都一模一样，但是他们颜色看得出来，颜色是完全不同的。这是一个深绿色，这是一个嫩绿色，它的话呢是这种巧克力颜色，还是这点还是做的不错的。而且他们这个中间这个腰带也是不一样的，不仅仅是腰带的这个前面的首字母，他们名字首字母。那么我们来看一下这两个腰带，感觉是一样，而它的话呢是完全不一样的，这还是不错的。好了，我们把这个二位请到边上来，我们主要来看我们的这个 Donatello。好的，也是一个非常可爱的这么一个面相啊，这是一个小龟，然后牙齿的话呢是白白的牙齿，那么进行一个非常不错的一个分色处理。然后这个地方的话是一个小袋子，其实这个袋子的话呢，我觉得比较遗憾的话就是在背部的话呢并不能够收纳这根棍子。我们来看一下老板是如何进行一个收纳的，这是一个老板的一个收纳方式啊，是非常的不错。好的，我们再来看，那么它这个龟壳的话呢依然是一个硬质的一个塑料，那么上面上也有一些这个刀斧砍过的痕迹，表示它的话是经过这个战场的一个洗礼的。好的，那么它的发带的话呢是这样的一个紫色的发带，然后肌肉的话依然是纹理做的是非常的不错，青筋暴起，一身都是这个腱子肉。好，前方这个龟壳的话也是一个硬质的一个塑料，那么这个袋子的话不能够摘下，这是一个完全的一个粘在这个地方啊，不能把它拿下来。那么也是说的话，如果我们有老板这个袋子坏掉的话呢，其实不能够进行一个替换的。好的，然后它的这个腿部的话有这么一个小的一个护膝，其实也是一个袋子的一个缠绕，然后包括腿部的纹理的话觉得做的都是非常的不错，唯一遗憾的话就是不出例外啊，脚底板的话有点点偷胶，然后这个地方呢是这个铭文写的是个2022年出品。好，可动性跟之前的话是一模一样的，头部进行一个绕环都是没有问题的啊，我们来看一下是没有问题的。这个地方进行一个绕环呀，那么非常紧实啊，然后这个地方呢进行一个转动是没有问题的。大腿根可以进行一个倾斜角，大概是一个60这样角度的一个转动。好，下面的话也可以进行一个转动，所以它是可以进行一个非常稳牢的一个站立的。那么脚趾的话呢也是有细节的刻画，我们来看一下有脚趾细节刻画。然后手指的话呢也是有一点点的小细节的，然后它这根棍子的话呢是可以拿握于手中啊，我们来看一下，这个是一个硕大的棍子，我们给它放到手中，哎，进行一个拿握啊，哎，就像是这样。那么它的话呢是不是这个 Donatello。 好了，我们把这个哥仨的话呢放到一起，那么这哥仨的话呢是我们这个最近的一个测评了。那么其实吧一共有四款，这哥仨的话呢都是在这个 Target 里面可以进行一个购买，那么最后一款的话呢我是通过网寄的这个方式邮到我家中啊，那么目前的话呢还没有到手，应该差不多就是明天后天的事儿啊，就是这个最后一款 Michelangelo， 那么使用这个双节棍啊，我们之后的话也会进行一个测评。好，再过一遍，我们下次见， See you next time。